种草蜢很少见，棕褐色的，来，过来一起玩。这只是什么？哦，蜘蛛啊，你也过来一起玩吧。哇哇哇，好了，燕子，快看，这里好可怕，福寿螺螂也太多了吧，这个都快孵化完了，哼，好可恶啊。好像一条虫啊，哎，还真的有一只小虫子。想不到有13个福寿螺螂。有观众问，像这种躁动的福寿螺螂为什么不能丢到水里？大家来看看它里面是什么情况。哇哇哇，都是成型的福寿螺仔呀，而且还是会动哦。如果丢到水里，这很大机会能存活下来。只有这种里面都是营养液的才能丢到水里，竟然分辨起来这么麻烦，最好就是把福寿螺螂全压了。